Hello guys， 今天发生了大无语事件。我在网上买大田螺，但是我收到之后发现是这个样子的。大家看，这是田螺还是福寿螺？我们来问一下商家。商家竟然说田螺也就是福寿螺，而且很好吃，让我尝尝。咱们今天就来挑战一下啊！如果我挑战成功的话，可不可以给我一个免费的小心心？这个福寿螺壳非常的大，但是大家看里边的肉，就特别小一个。这里面的咱就不挑战了啊。味道倒是没有什么奇怪的味道，就是我这个心里这个坎儿过不去。哎呀妈呀，我有点害怕，我手都抖了。咱再吃一个啊！啊！我感觉都没有可以吃的地方了。它这个肉质确实没有我们平时吃的那种田螺肉质要香，这个就没有什么味道，嘎吱嘎吱的。我已经吃了6000条寄生虫了，宝贝们，我不能再吃了。我今天算挑战成功吗？可不可以给我一个双击？爱你们！